陀佛，我也跟大众说了，啊是个无，弥陀是个量，佛是个觉，我们发愿，今生今世一定要往生。我知道这个世界太苦了，我怕下大下地狱，我自己知道我自己造的孽，啊，我这个孽一堆重，绝对是地狱的那个料，我可不去。到那里要五十六亿七千万年，我要到西方极乐世界发愿，一发愿，西方极乐世界七宝池八功德水就渗出一朵荷花，荷花上面荷花苞上面就挂着你的名字。七旬冬年烟雨造作，一心念佛，这朵荷花是千姿百叶，金光闪闪啊！哎，到了你临寿终的时候，哎，所以说阿弥陀佛拿出这朵荷花来接近你。第一，先放百毫光，百毫光一照你，你的业障就消了一半啊！阿弥陀佛把这个莲花一泡，你的身世从头顶上就出来了，就坐在莲花上面，莲花就抱起来了。阿弥陀佛又哎拿出你这点莲花，就借在西方极乐世界放在七宝池八功德水里面啊！西方极乐世界七宝池八功德水里面，荷花就开了啊！花开见佛无生，西方极乐世界好啊！这里没有一样好啊，什么都是假的，什么也带不去，唯一的念这一声阿弥陀佛，这可是就带得起了。让样都是假的，唯一的念阿弥陀佛是真的。西方极乐世界是莲花化身啊，我们到了西方极乐世界的莲花里，身体是个透明的啊，交通工具就是这个莲花啊，要想用什么吃什么，希望到哪里去，莲花就可以腾空而起啊！哎，到了在这个地方是母胎的生，父母的精血生出来的不干净啊！到这个世界是一个孽报身啊！到这个世界不是叫你来做买卖做生意，不是叫你升官发财，叫你来受报应啊！哎。受恶报，受善报，报应完了就让你滚蛋了，哪叫你留到这个世界上来呀？这个世界能留你吗？都是些造孽鬼，自己把自己看错了啊！好像这个世界是我的，不是你的。所以阎王就说了，我阎王叫你死坑死，绝不允许到无坑，一样带不来，没有孽随身。我叫你到这个世界上来干什么？来旅游？哎，叫你来旅游的是一个诱魂。不要弄错啊！所以这个要明白，哎，这个世界上啊，是一个秽土，是一个大善庄。这个世界上投胎降生到这个世界上，造了罪孽，打下天界，上这里受报啊！所以说，我们一定要明白，要看得破，放得下。看破你是个真智慧，放下你是真正有了本事。有点功夫要出力，要去个好地方啊！这里都是诸上恶人聚会一处，哎，你穷了他歧视你，你富了他妒忌你，千方百计想把你那个钱捞到我的口袋里啊！互相坑，互相骗，互相拐，互相卖，所以坑卖拐骗都在这个世界上，这叫诸上恶人聚会一处。等这个西方极乐世界诸上善人聚会一处啊，西方极乐世界一往生的去的，走的那个大地是黄金铺路啊，都是黄金，金光闪闪。他那个镜子是软性的，你走下去以后啊，这个脚哎就沉下去了，走得很长舒服。你这个脚走上来，它这个黄金有弹性，马上就浮起来。那个大地啊是绿宝石啊，是透明的，全是宝贝。往下一看，金银琉璃全是宝石，住的那个房子七宝的宫殿啊，哎，七宝有金银琉璃玻璃砗磲，是珠玛瑙而岩石子，哎，所以说你愿意在平地，这个你这个宫殿就在平地，你愿意到虚空，它都是随着你的意念。你像我们在这个娑婆世界要学家的脑袋，挖空的心思去挣去多啊，捞这些这点钱，
走了无量无边的罪孽，将来都要受报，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它是个意念啊。所以说，想要什么东西，你一个念头，它就到你方便来了，到你身边来了。你要说不用了，一个念头就不见了。比方说，我们都是中国人，往生的西方极乐世界，到那边我们也是老乡啊。因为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出生了啊，这样一个佛国，尽虚空遍法界的众生，统统都到那里去定居啊，上佛教大学呀，都到西方极乐世界。我们也去了，去了以后，我们进的是凡圣同居土啊，西方极乐世界三辈九品师徒，凡圣同居土、方便琉璃土、十宝庄严土、长吉光土。因为我们有念嘛，凡是带念往生去的，到西方极乐世界，有凡人有圣人，叫凡圣同居。我们到了西方极乐世界，凡圣同居处，但是我们还是凡人。但是呢，圣人、观音、狮子、文殊、普贤、弥勒佛、阿弥陀佛，他们都在那到那里给我们讲经说法，天天亲近啊，佛祖亲近清净大海众菩萨。到那边第一个好处，我们的寿命是无量的啊，哎，那个世界春秋午夜全是光亮的世界啊，那个世界只有两种人，一种都是佛，第二种人都是菩萨啊。到那个地方的人愚痴没有了，天天听讲经说法啊，所以说人都开了大智慧。那个世界的人，相同一类，无差别相，同是男人，没有女人，因为在娑婆世界啊，所以说呢，女人造孽很重，所以我们的阿弥陀佛，他促成的在进去空遍法界，促成了一个西方极乐世界，都要各个佛国都的精华，促使了西方极乐世界，哎，都是男众，哎，相同一类，无差别相，那个相貌。长得都跟阿弥陀佛一样，哎，所以说呢，三十二相八十种好啊，哎哎，都非常庄严啊，所以要到尽虚空遍法界去供养诸佛，他有分身的能力啊，哎，一到了西方极乐世界，天眼通、天耳通、他心通、虚命通、楼金通、世足神足通，五眼六足五眼。六通全通了，我们去西方极乐世界并不陌生，我们的父母兄弟师长啊，同参道友啊，都在西方极乐世界，唯一的在这个世界只有一世啊，哎，一个家庭只有一世，到了下一世里各自根据自己的年龄去投胎，有的到畜生道，有的升了天道啊，有的打下地狱，有的转生做人，再投胎降生遇到一会儿，谁也不认识谁的。要比方来一个人，我前世是你爸爸，那马上说你是侮辱我啊！哎，不认呢啊！所以说你在这个世界你只有一世，西方极乐世界不一样。为什么说阿弥陀佛来接引我们，欲助生众，下在其前？阿弥陀佛说了。某某人今天往生在去世里给你，你是他的父亲，你是他的母亲，你是他的师长，你是他的兄弟，你是他的同参道友，今天往生跟我一块去接他去吧。哎，他就说是啊是啊，因为到那边都有虚命通啊，不管多生多劫都能记起来，唯一在这里有隔音之名，父母经学圣的什么都不知道了，前世的事情忘得一干二净。到西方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把我们接了接，哎，前世的父母来了，你呀，我们那个时候全家念佛这么虔诚，你贪恋世间，要娶媳妇要成家，你落了，哎，这个孽，所以你看你到现在才来，啊，同参道友们来了，说原来呀。咱们都是在一块儿的修因念佛啊，哎，你偏偏贪恋世间的财色名食，
物可以旺盛。你看你到现在才来，他自己也感到很难为情，很惭愧啊，所以他也想起来了，一到西方极乐世界，虚名通他心通全部通达了，大家都通了，明白了虚实里是什么关系啊，看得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啊，所以西方极乐世界没有国王，没有大臣，也没有警察，也没有战争啊，到那个世界啊，那真正是大同世界，共产主义社会啊，所以我们到那里凡圣同居土，到西方极乐世界啊，凡圣同居土，下下品往生，下下品往生，这个就是造罪孽很重，是什么罪孽呢？无你什么啊，杀父亲害母亲啊，破诸佛神学啊，破合合僧，但是到了临寿终的时候，碰到了善知识，跟他讲解西方极乐世界，他马上惭愧，认真念佛，到达了凡圣同居土，下下品往生。哎，这个呢，将来成佛是十二大劫啊，中品往生叫到方便有余土，八劫成佛啊。哎，所以说到了十宝庄严土，四劫成佛。到了长吉光处，即身成佛啊！到西方极乐世界，成佛的机缘到了。今天我们大众在一块儿的借了这个机缘，听到了西方极乐世界认真念阿弥陀佛，我们西方极乐世界就注册了啊！咱们就是西方极乐世界的人，在这个世间佛主纪念不碍事啊！咱们是最后一个信的啊，往生离着西方极乐世界就近了。西方极乐世界七宝池八功德水的大门都打开了啊，所以我们都是莲花国里的人啊，啊，不会再流到轮回，头出头没，苦不堪言啊，所以咱们一定看得破，放得下，要发愿力，今生今世到西方极乐世界去，再不在这里胎乱石化啊，胎生、化生、食生啊，乱生、乱生是诞生的啊。所以到西方极乐世界，我们到那边是莲花化身啊，成佛的机缘到了，人生难得得到了，佛法难闻闻得了，希望大家一定要念这一声阿弥陀佛啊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大家要听话，我希望我自己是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我想我在东天目山发的愿，一个人去太孤独了，我想大队人马带一天啊，将来咱们都是西方极乐世界的人，到了西方极乐世界，咱们共同哎，在一块儿会会禅、叙叙旧啊。到那个时候，大家再发愿，成愿再来，道家慈皇到这个娑婆世界，度我们的家亲眷属，度我们的父母兄弟。现在他不信佛没关系，我们往生了再回来，是佛力加持我们回来的啊。决定那个时候有智慧啊，有德能，跟他一说就听了，就信了。再把它带过去啊，好吧，谢谢大家，阿弥陀佛。